在装这个刹车皮的时候啊，来你们看，来哦，仔细的哦，这就是金水，金水就在这边。好，你会装吗？不会。哦，好。我告诉你，好学长，这你一定会装的，因为它这个要先装一半。哎，重点是这个链条是要一次都勾上去嘛，勾上去，然后这个平的对这个转轴这边，哦，这个圆的，来，平的对这个转轴这边，这个圆的这边对这个凹槽有没有半圆形的凹槽？来装一半，就是装一半的意思就是这样，我们先装一边。装一边，不错。好，一边上去之后，拉过来，拉的，往下扳，来就装好了。所以说我们先靠一边上去，另外一边再这样，先90度嘛，另一边先靠上去，另外一边直接这样掰过来。用手掰就好了，非常的好装，好不好？我们刹车皮是这样做动的，好不好？回面。